Hello，大家好，很高兴又见面了。在今天的 podcast 当中呢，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女孩的故事。这个女孩名叫郑林华。2023年1月呢，她因为网暴离开了人世。她被网暴的原因很荒谬，就是因为她在大学毕业的时候呢，把自己的头发染成了粉色。那又是一年毕业季。在中国呢，有很多女孩在毕业的时候都把自己的头发染成了粉色，并且把照片发到了社交媒体。她们想用这种方式来纪念郑林华这样一个女孩。如果你是第一次点开我的视频，我想先介绍一下，我的频道呢是针对中级水平的中文学习者的。那每一期的视频我都会挑选一个话题，帮助大家锻炼听力，学习新的词汇。那在视频的最后，我会整理在这个视频当中出现的一些重要词汇，给大家更多的例句，帮助大家加深记忆。那如果你需要更多的学习中文的材料，比如说听力材料、阅读材料，你们都可以在我的 Patreon 上找到。我把我的 Patreon 的链接放在今天视频下方的 description 当中，欢迎光临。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听今天的 podcast。2年前，也就是2023年1月，郑林华离开了我们。他的离开令人心痛，也让人觉得荒谬。他受到网络暴力的原因，仅仅是因为染了粉色头发。在此之前，郑林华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女孩。她会主持、唱歌，是老师眼中最出色的学生之一，拿过很多奖。还被保送到华东师范大学读研究生。他本应该有一个光明的未来，可惜命运却和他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2022年夏天，为了庆祝本科毕业，郑林华染了粉色头发。他收到华东师范大学的录取通知书时，把他带到生病的爷爷床前，希望爷爷能为他骄傲，也希望爷爷能见证自己人生中的重要时刻。他把看望爷爷的照片发到了社交平台上，本以为这是一个温暖的分享，但网络暴力随即而来。有人盗用了他的照片，指责他染粉色头发，说粉色是不正经的颜色，指责他不配学师范专业，甚至用非常恶毒的词语羞辱他。这里要解释一下，华东师范大学是一所非常好的大学，在那里毕业的学生很多以后都会当老师。网上那些指责他的人，意思就是他不适合当老师。郑林华试图反抗，他把网暴者告上了法庭，但过程非常艰难。网络上的恶意却不断增加，寻找证据，应对攻击，这一切让他身心疲惫。他因此患上了抑郁症，被迫把头发染回黑色，每天吃着抗抑郁药。他曾用一头粉色头发表达自己，用这抹明亮的颜色告诉世界，我可以选择，我有自由。然而，这抹粉色最终没能打破黑暗。23岁，他离开了这个世界。
在郑林华去世8个月后，中国的最高人民法院明确把编造涉性话题、侵害他人人格尊严列入从重处罚的5种情形之一。这是法律上的进步，但无法改变他的离开。然而，郑林华的故事并没有结束。今年是他的毕业季，许多女孩晒出自己的毕业照，也染上了粉色头发，并在帖子里提到了他的名字。你好，郑林华，我也染了粉色头发。他们把这种颜色叫做林华粉，不仅是纪念他，也是对网络暴力的一种反抗。粉色不再是攻击女孩的剑，而是自由表达的象征。一些女孩写道，粉色是被稀释的血液的颜色。粉色之后是更多粉色，女孩身后是更多女孩。她们用粉色告诉世界，爱自己、勇敢、认真和专业，这些可以同时存在。粉色头发不代表不专业，也不代表不优秀，它只是一个选择，一个表达自己的方式。听到这些故事，你们是不是有很多感受？郑林华的遭遇很令人悲伤，但他的经历也让我们开始思考网络暴力、偏见和刻板印象的问题。他用自己的勇气唤醒了更多人，让大家意识到头发的颜色不应该决定一个人的价值或能力。现在，更多女孩敢于顶着粉色头发走进学校、地铁、职场。她们勇敢地表达自己，也在保护和支持彼此。郑林华离开了我们，但他并没有真正消失。他的勇气，他的明亮，他的粉色头发，成了千千万万女孩的保护壳和暗号。每当有人顶着粉色头发毕业，我们都会想起他，想起他曾经的笑容和勇敢。他让我们明白，我们有权利为自己的生活着色，我们有权利自由表达自己，做真实的自己。这是不是一个令人惋惜又充满力量的故事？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在今天的视频当中出现的一些重要词汇。荒谬，意思是非常不合情理、不合理，让人觉得可笑或难以接受。他说的话太荒谬了，没人会相信。这个计划听起来完全荒谬，不可能实现。随即而来，意思是紧接着发生或出现，通常指某件事刚发生，另一件事就马上跟着发生。他做出了错误的决定，随即而来的是一连串的问题。派对结束，朋友们走后，他的寂寞感随即而来。配，表示配得上、值得，通常用来评价某人的能力、身份、条件是否合适某种地位、角色或待遇。他不配当领导。他是个穷小子，完全配不上他。
羞辱，使别人感到丢脸、难堪或受侮辱。老师当众羞辱了那个学生。他不应该用言语羞辱别人。偏见，对人或事物持有不公正或不合理的看法或判断，通常是基于个人喜好、成见或刻板印象。他对新同事有偏见，总是不相信他的能力。这种偏见会影响人们的判断。刻板印象，对某类人事物形成的固定单一，通常不完全正确的看法或看法模式。媒体常常强化对某些群体的刻板印象。我们应该打破刻板印象，多了解事实真相。惋惜，对某人或某事的遗憾或可惜感到惋惜，带有同情或失落的情绪。我很惋惜他错过了这个机会。他离开公司，大家都觉得很惋惜。好了，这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了。你们可以到我的 Patreon 上去下载今天视频的文本和词汇列表。非常感谢你们的收听，我们下期再见。